我们在一起这3年，你从来不知道我想什么，想要什么。那你想要什么呀？我想要踏实的生活，我想结婚，我想过小日子。可是你永远都像一个长不大的孩子，从来没有给过我安全感，让我一点都不踏实。 但是白泉让我感觉到了。哎，老婆，你还没走啊？老公，又是你。我警告你啊，你有什么事冲我来，别为难我老婆。那个，皓月，你刚才说的，我觉得特别有道理。 兄弟，之前闹你婚礼是我不对，是我混蛋，啊，我给你道个歉，对不起。但是我特别希望你们能过得幸福，我衷心祝福你们能好好过日子，祝你们幸福。